Bang, bang, bang. Bang, bang, bang.我们又叫佩达尤迪哦，然后呢，我们发现就是只要叫这种西式的这种外卖啊，它都会附可乐。哎，没有，这是假的。真的吗？嗯。Oh, really? OK，好吧。我们上次叫炸鸡的时候，他就免费送我们可乐。两个小废物今天玩完水枪节奏回来就立刻秒睡。没有真的睡。真的吗？对啊。然后睡起来之后就想说想吃东西，所以就叫了外送。因为韩国到处都有披萨屋，你知道吗？嗯。然后这是我们第一次叫披萨，吃。嗯，好香哦，好吃啊！因为今天跳完舞超累，完全不想要煮饭，也不想要去那个超市买东西，所以我们就叫了外带。哇，真的跟韩剧一样哎，他就是直接拿这个碗给你，这是他们韩国的糖醋排骨，他直接把它放地上。然后这个是那个炸酱面，炸酱面超难开的，哇，啊，它包得很坚固哎。对啊，到底怎么样用保鲜膜可以把？啊，就蛮厉害。因为我们是把吃完，然后把这洗好，然后就放在外面。听说不用洗哎，我有问。不用洗哦。嗯，我有问其他订过的人，他们说不用洗，然后放外面，然后他们隔天会来收。嗯，但是我觉得超怪的，就夏天应该冲一冲吧。对啊，我应该会冲一冲，不然感觉外面好恶哦、喔，对啊，会很臭。这是我们今天的晚餐，炸酱面跟糖醋排骨，他在特拉玛上面看到的，对。嗯，嗯，好吃。其实平常在家应该是我在做，他只是是啊，是啊，我明天考试比较难，所以他今天帮我做。我明天不用考试。今天要做什么饭？今天要用这个在网络上买的济州岛猪肉，然后做炒饭。哎、欸，你可以再重新再煎一次那个鸡胸肉吗？那块我想吃。不行，来不及。我已经吃了。嗯。吃吧。我们的晚餐。黑猪肉米露炒的，配白饭吃。然后做炒饭，但是发现这个包装里面汤汁蛮多的，所以就变成一道很韩国的料理，变像肉片汤一样。嗯，如何？好好吃啊、哦！我们比之前上课的时间都还要来得早出门。虽然第一堂课是自习，但是我们还是比较早醒来。我每次考试前都这样子，就是会睡不着，就觉得很烦。就是一个在意分数的人。我不是在意分数。就是。我觉得我们考试很难。昨天那个模拟题就是写下来之后就是自信心受创，再加上到了三级之后的那个司机笔试啊，司机写作啊，每次写出去的缴回来的东西呢？都是一大片的绿色的字，然后就觉得啊，老师虽然也没有说什么啊你写的不好或怎样，但是呢你就会自己觉得说怎么错这么多哦，那我以前到底在写什么那种感觉。今天我跟米露去买了学校附近一间我们上次吃觉得还不错的，这种有点像，这是冻饭吗？类似冻饭的感觉，然后因为我很想，因为我觉得这个很好吃。这个里面呢就是洛梨跟明太子，然后还有一颗蛋。迷路的是什么？我的是处理过的鸡肉，然后加蛋这样子，因为有点像鸡肉饭，但是不是，因为它的鸡肉是有腌过的，所以味道不像台湾鸡肉饭那样。嗯，但很香哎，现在闻到照烧鸡肉冻饭那种感觉。就算不贵啦，
100出头、嗯、就是在韩国算是比较便宜平价一点的午餐，推荐大家这个，哦，这很好喝，发现的好东西，我这是艾丽莎莎推荐的。对，因为上次跟他喝酒，他就说他要喝这个。好，然后我们等一下要继续看那个无法律师。跟你们说，我们已经追到倒数剩下三集了，所以你们最近就是很常看到我，就是都没有在发现实动态啊，或者是可能很少看到我发影片，然后就是剪影片干嘛的。就只有两个原因，第一个就是可能我要考期中考，第二个就是我最近发现了好看的剧，然后我想要就是短时间把它全部追完。大概就只有这两件事情会让我就是不想工作而已。想变美就用小红唇 APP， 想变美就用小红姜。达人直播上线效果。安妞，今天呢是考完试的第二天，然后呢我们来吃就是我之前很爱来的肉汤饭。这一间店就是其实你在网络上找就是还蛮容易找得到的，因为很多人分享，然后他在新村有开一间，其实其他地方也有，他就是很多分店就对了。然后今天的考试一样超累的，因为今天是考司机，我觉得司机是最难的，然后考的内容就是跟我昨天读的完全没有关联，可是我也不是说到非常的难，只是司机就是因为你要懂很多的单字，然后你文法也不能够用错，所以就是你想要拿到高分，你就是一定要有这两个诀窍。所以有没有错？明白。之前我都是点这个是原味的，但它其实有点辣，一点点而已。然后这个是辣味的，有血肠。听说这个有一点点辣，但我很爱吃辣，所以应该没关系。我的赵星终于回家了，所以呢，他带我来吃饭。不然我今天中午吃泡面。耶、yeah ！今天去练对话。听说他很累。我们今天要吃的是印度菜，这个就在我们家附近，但一直都没有来吃，很常经过的一家店。吃完之后要去新村找朋友。这边是单点的菜。但是我们决定要点这个，感觉比较划算，而且感觉很多，而且还要40000，就不用挑。好，但台币就是也是要1000块。饮料就等一下去外面再喝吧。因为今天是礼拜五的关系，所以晚上要跟朋友在新村喝酒，然后明天礼拜六就是休息的时间，礼拜天我还在继续练对话。不知道怎么记。反正他就是急。我觉得我们来韩国就是疯狂在酗酒，你觉得吗？入境随俗啊。韩国的餐厅有一个很大的特色，不管今天是进去吃美式、吃印度菜、吃泰式，它永远都会有小菜。吃饱饭了，刚刚原本想说死定了，我是忘记带口红，然后后来发现耶，我的皮包里面有一个口红，然后因为我们跟朋友约的喝酒的时间是8:30，所以我们有一个半小时要去鬼混，又要去花钱。这发廊超可爱的，等下买饮料吗？不买。为什么？哦，桑达。我们来其中一家很常经过的咖啡厅，然后点了这个苏卡 juice， 就是西瓜汁。我真的觉得非常的怀念台湾的水果，就是任何的饮料都超便宜的，随便一杯饮料，就是我之前在高雄念书男子，然后就是有一间很有名的
果汁店，那一杯西瓜至少25块台币，但这杯100块，这杯100。如果你们想要知道我是在哪一间喝的话呢，这间。刚才呢，某人说他要去新村的百花种，所以我们决定一下要去新村了。因为有很多人问我说我平常都在哪里念书，然后有没有推荐就是新村的咖啡厅，第一间是后面这一间 Coffee Space， 这一间是我第一次来，然后就觉得很不错咖啡厅，后来在这边大概念了一个学期之后，我就发现有一间更好的，就在 Coffee Space 的正对面这一间 Coffee Space Coffee， 这一间也还不错，这一间的采光比较好， Coffee Space 的采光比较暗一点，然后这边就是念书的学生也比较多，所以比较安静。Coffee Space 有时候回去是很吵的。这边拿学生证还有9个。对，所以如果你们要来新村念书的话，推荐你可以去这两个地方。如果你们不是喜欢那种 K 书中心的人的话，我真的觉得如果住新村，是不是每天晚上都那么吵？应该每天都出来很久。对。但我们住新村的朋友，好像大家就是很常有夜生活哎。是不是有点便宜啊？所以他超大份的。对啊。这两个人吃不完吧？你有抽烟？我没抽，不是他，我就是常常陪他的人。你打个招呼啊！说明一下，我们今天是同事游行。在哪里？在四厅站，在这里有。结束了。有点尴尬。剪进去，不要剪进去。如果我漂亮就可以剪。我觉得你挺漂亮的。好好好。现在是漂亮的吗？现在是美的。那就多收一点啦、啊。刚才原本要去第一间酒吧，但是因为我们人有13个，所以里面没有位置。他卷不过来，所以说。对，所以他就说叫我们下次再来。今天可能没有办法，所以我们现在要再找第二间。这个吗？有一点帅哦，夸张，马上抢购的，马上抢购的，白色好不好？台币300多块，对，他每次都会喝到超醉的。现在要从新生走回宏大，就觉得路途超遥远，但是这个路程非常的短，所以司机一般也不会想载，所以我们现在要慢慢走。如果你喜欢这支影片的话，记得帮这支影片点个喜欢。那如果还没有订阅我 YouTube 频道的人，记得订阅我 YouTube 频道。那我们就下期影片见吧，安妞。